身养性，指引健康人生。好，欢迎来到由功夫者品牌服饰，只为功夫人定制的服饰，和新加坡巨灵国际馆聚集世界英才，所为你们联合冠名播出的自位数课程班。我是你们今天的主讲黄思亮教练。在待会儿看我们的视频之后呢，如果想要看更多视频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网站去。如果想要结交更多功夫爱好者的朋友呢，可以到我们的 QQ 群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知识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和我们的官方微博。如果你在新加坡，所以想要与我们联系，可以直接联络我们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今天同样的是由我们的董教练陪我配合讲解这堂课。好，董教练，请来了。好，同学，我们这个是姿势4。如果想要看曾经这个姿势4的讲解的话呢，你们要看我们前几期的功夫者的这个巴西柔术的讲解，好不好？这是姿势4。好，我从姿势4要上姿势5了。我的身体呢要尽量靠近董教练的脸上，往脸上挪，我的头得往下放。好，放靠近董教练的身体。为什么我头不能抬起来呢？头抬起来，如果董教练提膝的话，嘣，可能会敲到我的脸，好不好？所以我的头要往下放。然后现在我要跨过去的时候呢，我的脚呢一定要跨过董教练的脚。如果今天呢我跨一半，嘣，董教练可以用他的脚把我的脚勾住，这样我就比较麻烦，我就要把我的脚给拔出来。好的。所以呢，我就会用我的这只手抓着我的这一只脚，这只，然后我跨过去。咚，在我跨过去的时候呢，好，请看到我的手，看我的手怎么做哈。我在这边呢，我会做一个擦玻璃的，擦玻璃过去。好，在我擦玻璃过去的时候呢，如果董教练把他的手伸出来，从我的腋下那个手这样，嘣，对了，我抓不到他的脖子了，是吗？好，我现在就在这里，我要想办法呢，让我的一只手呢下去董教练的脖子后面。所以在这边呢，我就会像游过去，然后把我身体放下，然后这边游过来，我就要尽量让董教练把他手放在底下。好的，然后现在我用这只手绕到董教练的脖子底下。好，现在我要怎么样呢？我用这只手我的另外一只手，现在这只手，我要把它形成一个刀手，这样子，把这只刀手呢放在我的腋下，然后也在董教练的脖子上。对，就是大概这样子。好，你看到我把这个身体放在董教练身上的时候，你看到我的肩膀吗？我肩膀呢会把董教练的那个下巴往上提一下，后来刀手游进我的腋下，然后这把刀手呢就会放在董教练的脖子上、喉咙上后来呢，我就会用我的身体往下沉。好，现在讲怎么练，还好吧？好，同学们，这个姿势很重要从4上到5，所以这个抓脚跨转上来，再来一次抓脚跨转上来。这个姿势呢，你们一次可以做5遍，然后可以做一次5遍然后一次呢是当做是一组，你们可以做3组，然后调换。然后从这边呢，你们游过去，然后你的朋友呢的手就会穿过来，然后对了，然后你就穿过去，游下去，穿回去。这个呢可以做5次，然后每次呢做3组。你看再看，轻轻的一次你绕过去，你朋友游过去，你的这只手呢就游下，绕过他的脖子，然后这个，你看我们的游法，对，他们手的游法是这样子绕，这样子绕，这样子绕，对，这样子绕，是用绕的。如果你这样子的话，要费很多力，你用绕的，跟这样子绕过去。会比较，他们说柔术嘛，你不要用使力讲，好，再重复一次我绕董教练穿过，我趁董教练穿过的时候，我也穿进去，我再从这边穿下，董教练的手这样子，我绕过去，
在绕的时候，第一个省力，第二个你的动作比较柔，你容易跨过他的手做伸展。好，这个呢，同样的一次做5次一组哈，做3组，然后兑换。接下来这个动作，肩膀顶下巴，刀手放腋下，沉。在你们练习的时候呢，不要刚开始呢，刚才我是做示范的时候，我压董教练比较大力哈，所以你们在做练习的时候，1、2、3，解下来，1、2、3，解下来，1、2、3，解下来，你就不需要压你的朋友了，因为压久了喉咙会蛮痛的，好不好？所以同样的做5次，然后每次呢做大概3组，然后做兑换。好的，观众朋友，记得我们在练习的时候要永远记得场地的安全。这个场地呢，第一个保持干净，而且要肯定的场地是安全的。你看它这个都有毯子啊。在待会儿看我们的视频之后呢，如果想要看更多视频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网站去。如果想要结交更多功夫爱好者的朋友呢，可以到我们的 QQ 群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知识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和我们的官方微博。